这3早起，花莲发生规模7.2的大地震，目前有10个人死亡。伫个小坠落步道找到第10位死者，另外也有上千人受伤。这搜救行动也是无停歇。透过空拍机会当发现到这天上精英酒店的人员，用黑色的机啊伫遐讨救兵。这搜救队也用行的入去中淮山区，伫175公里的所在救出超过40个人。不过到目前呢，这精英酒店的游客也有员工在内，也有660个人也未出来。空拍机为天顶翕落来，台北线一个免隧道翕到有人求救的画面，在场的人一直握手，摇人红旗啊，后壁有一台巴士护石头讲歹去，研判都是天祥精英酒店的人。搜救人员快速出动，行入去中环175公里的所在，四界拢是放落来石头，规个硬碰碰。找到精英的员工，也有游客，算超过40人。民众互人解救了后，心内也惊到目屎流落来。头一直砸下来，很恐怖，都睡不好。那种恐怖的景象真的是体验过人真不想再有第二次。经过真久的等待，总算互人救出来。看到亲友虽受难，还阁有人护石头结痂骨折，还阁有人头受伤，好在拢无性命危险。另外一个队伍伫还阁一直地动，都冒险开车入去山外川救援，然后差点叫石头击到。后退，走。菠萝湾山外村超过100人平安落山，另外一边沙卡当步道救援人员半身浸入水内，惊险绕过溪，救一个伤者。德卡伦步道搜救也有好消息，不过伫小水路步道发现有一个人死亡，遗体捌互石头地掉的。途中经过了3个淹死谷，还有4个大崩壁。那我们现在到达这个溪谷之后，发现患者预计用吊挂的方式。It's just to go against the wall of the cliff, try to shelter myself like this, and then a few seconds later, I just got a rain of rocks. 前一暝，特搜队暗摸摸入去烟仔口救出11个民众。花莲县真济矿区原来有人掉伫内底。直升机初时早起向和平矿区空投物资了后，加60多人修炼线铁力。伫和平矿区这个所在是吊挂一个死者的遗体，佮用直升机后送6个工人。哇，那个石头太多了，哇，像子弹一样啊！哎呀，从上面这样，不知道跑哪里啊！哇，我们都怕沙包，我们就都在沙包后面。那个台八线之后，那后面就是用步行的方式接近，应该也是险象环生了落石不断。然后路况也非常的糟糕。因为强烈地震和中环的灾情真济，根据消防署的统计，到初时下晡5点，包含天祥精英酒店在内，掉伫内底有660人，其中高新增加合流龙营区，目前失联的人数包括救客中累计原来有38人。后续会看路段抢修通车的状况，特搜队会持续入去搜查，了解是毋是还有人掉伫内底。记者综合报道。